今年1月底，元朗喜業街發生咗宗涉及黑社會嘅案件，警務處處長隨即表態與黑社會勢不兩立，警方更展開大規模掃蕩行動，聲稱要打擊黑幫資源。然而，短短2個月後，香港黑幫依舊猖獗。3月16號下午，火炭山再次發生街頭襲擊案。3月16號17點25分，警方接報稱，喺火炭麗和里3A 對開，一名男子遭2名男子襲擊，行兇者隨後搭的士逃逸。警方到場後發現，行人路及附近學校圍網石壆上留有多處血跡，現場散落拖鞋、衣物等雜物。一名男子倒臥地上，身體多處受傷，昏迷不醒，隨即被送往威爾斯親王醫院搶救，至18時08分不治身亡。警方將案件列作謀殺，由新界南總區反三合會行動組接手調查。調查顯示，案發當日下午2點幾，至少3名男子抵達現場附近埋伏，其中2人負責行兇，1人睇水。5時19分，受害者離開住所，睇水者隨即通知同夥。根據媒體發布嘅閉路電視片段，受害者步出麗和里後，2名黑衣男子迅速持刀襲擊，1人攻擊四肢，另1人專攻背部。受害者驚慌抵擋，但失去平衡，撞上圍欄跌親，試圖爬起，但再次跌親，顯得極為狼狽。其中1名黑衣男子後退，另1人補刀，受害者用手擋住後掙扎逃離畫面。而2名襲擊者翻越欄杆，上車往沙田方向逃去，整個過程僅6秒。16號晚至17號朝早，警方喺黃大仙拘捕一對父子，分別為76歲及47歲，均有黑社會背景。據港媒報道，案件疑因金錢糾紛引發，2人涉嫌策劃襲擊。該父子原本只係想教訓譚男，結果落手太重，搞出人命。案發後1小時，仲有1名29歲嘅女護理師協助負責睇水嘅黑幫男友潛逃大陸，亦成咗呢起刑案嘅共犯之一。17號上午，警方喺上水再拘捕1名29歲本地女子，佢涉嫌協助男友潛逃大陸，並誤導警方調查。警方以掌握睇水者身份，預計短期內將緝拿歸案。19號，29歲女子及76歲男子提堂，女子陳寶玉自稱護士，因提供嫌犯陳永康虛假行蹤，被控2項罪名，以2萬元保釋。76歲男子黃子謙被控於1月15號與2名男子合謀傷害52歲受害者譚偉東，不獲保釋，還押候審。黃子謙據稱係和勝和成員，佢個仔文新泰亦有黑幫背景，過往涉及藏武器、盜竊、縱火、危險駕駛等罪行。2024年9月因超速駕駛法拉利被捕，警方喺其口腔內發現違禁品。至於2名真正落手嘅黑衣男子，警方尚未拘捕，僅稱有4人在逃，但未公布完整身份。有江湖消息稱，死者姓譚，52歲，有黑社會背景，綽號蛤蟆東，曾為荃灣和勝和人馬。近年過底至14K， 跟隨北角肥彪，但死者活躍於火炭一帶。香港警方表示，今次案件非常猖狂，喺光天化日下呢啲行為令人髮指。坊間傳聞此案或因幾萬元債務糾紛引發，但部分市民質疑呢個說法，認為行動成本過高，唔似單純嘅債務衝突。警方仍在追緝幕後主使及在逃嫌犯，此案嘅後續發展值得繼續關注。呢起黑幫雞頭斬人案震驚香港社會，兇手行兇時不僅有人睇水，犯案後仲搭的士逃離現場，再由同夥接應潛逃，手法兇殘又老練，令人聽到都打冷震。香港黑社會幫派囂張猖獗，和勝和、新義安同14K 3大犯罪組織橫行，外界統稱為三合會，經常為咗利益糾紛大打出手，甚至買兇殺人。喺深水埗嘅街市攤檔間，賣菜阿婆因拒絕每月上交3000蚊平安費，攤位當晚就被潑滿紅漆。旺角金鋪老闆因轉租鋪面未經話事人同意，全家遭蒙面人持刀挾持。北角某建築工地因爭奪地盤，2班人馬持槍當街火拼，流彈擊碎居民樓玻璃窗，
呢啲唔係電影橋段，而係真實發生喺香港街頭嘅恐怖劇情。據保安局數據顯示，僅2023年全港共發生涉黑刑事案件1892宗，其中包括6宗致命槍擊案、19宗嚴重傷人案及42宗縱火案。黑幫成員嘅犯罪手段呈現3大特徵：軍事化，採用軍用級武器實施襲擊；年輕化，16至25歲青少年佔涉案人員37%；科技化，利用暗網交易毒品，通過加密貨幣洗錢。某次警方突襲油麻地14K 巢穴時，竟搜出 3D 打印手槍零部件及黑客攻擊工具，揭示黑幫已將犯罪觸角伸向網絡空間。更觸目驚心嘅係黑幫對商業秩序嘅蠶食。銅鑼灣某夜總會因拒絕同和勝和合作販毒，開業當月就遭遇7次消防突擊檢查，最終被迫轉讓股權。新界某物流園區被新義安強行收取過路費，每台貨櫃車需繳納2000蚊保護費，年損失達 1.8 億港元。呢種黑金政治已形成完整嘅產業鏈，從強迫交易到操控指標，從壟斷廢品回收到控制建築沙石供應。黑幫經濟觸角滲透至城市運轉嘅每個毛細血管。喺觀塘某中學後巷，15歲嘅阿強因幫黑幫運送 K 粉被警方逮捕時，竟面露得意，出嚟行要講義氣，坐監咪當賺經驗值咯。呢種扭曲嘅價值觀正喺校園蔓延，黑幫分子通過社交媒體散播古惑仔文化，將暴力美學化、犯罪浪漫化，誘使無知少年陷入泥潭。某非政府機構調查顯示，32%嘅涉黑青少年認為混黑幫比讀書有出息，28%嘅人將話事人視為人生偶像。喺將軍澳某工業區，黑幫甚至開設少年訓練營，強迫新成員吞服紅兵以測試忠誠度，導致多名少年喪命。呢種反文明嘅入會儀式，實質係對人性嘅極致摧殘。黑幫對公序良俗嘅破壞，更體現喺對司法體系嘅蠶食。據廉政公署報告，2018年至2023年間，有12名警員涉嫌泄露行動情報，7名律師協助黑幫成員脫罪，3名法官被查實收受賄賂輕判案件。當法律成為黑幫嘅玩物，社會最後嘅公平防線就出現裂痕。某新義安骨幹成員喺法庭上公然揚言，我請個律師團可以令太陽從西邊升起。呢種對法治嘅褻瀆令人打冷震。企喺太平山頂俯瞰維港，呢座城市嘅脈搏唔應該被黑幫嘅槍聲打亂節奏。香港警方表示會嚴厲打擊黑幫犯罪，遏止暴力歪風，呼籲民眾勇於檢舉，共同守護香港嘅治安。當法治之光穿透陰霾，當市民勇氣擊碎恐懼，香港終將證明，任何黑暗勢力都無法阻擋文明前進嘅車輪。